娇，哎，俺估摸着你快回来了，来吃饭。哎，饿死了。爹，吃饭呢啊！吃饭爹，别算了。咋回事？脸上咋弄上灰了？还有吗？哎呀，庄夫人家脏点脏点吧。今天拌饭火是秀秀烧的呀，可旺，可好呢。俺还废柴火吗？还行吧。吃。哎，快坐。给。你试试拿东西。是。爹，娘，喝粥就够了。哎，俺听见了，你爹也听见了，咱儿媳妇多懂事啊！你看看这野菜粥都喝这么香。不太像个大户人家的闺女啊。俺不是大户人家的闺女，俺和你们是一家人。一家人，吃菜。哎，吃。吃。来，徒弟啊！哎，老东家，又出了10份。老东家，财主家的闺女下地干活，看着真新鲜啊！可不是嘛。这是秀秀啊，要跟大脚踏踏实实的过苦日子了。世道变喽，人家的老祖宗啊，该张开眼看看了。别忙活了，别累着。没事。东家，老爷，好好的日子不过，偏要去受穷，还下地干活，真是丢尽了你们家先人的老脸。凤儿，凤儿，赶快过来！您别理他。没事儿，俺去看看。哎呦喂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亲家来了呀！嘿嘿嘿，你看啊，这俩孩儿成了亲以后，咱这两家就没好好聊聊哈。呸！都说你是电斤拨两的老算盘，真让俺见识了。俺闺女从小蜜罐子里泡大的，花跟洋黄都怕她累着手腕子。你倒好，让她下地干活，拿她当牲口使啊！哟，你配上了。要说配，俺先配呀，也轮不到你在这儿配呀。呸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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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呸！哎，干活杵着干啥呢？小声，呸呸！我告诉你，大眼泡子啊，你摸着胸口，你问问自个儿，想当初你家出事那会儿，谁帮的？啊，你闺女都那样了，俺们家结场了，俺儿把她给娶了。要不是俺儿，你闺女嫁不出去，没人要。哎，别往前倒那没用的。俺闺女是爹娘从小疼大的，大门不出，二门不迈，没收你们1分彩礼钱。没过3媒6聘，就让你们绝地汉子给捡了大便宜，那是你们祖上积德了。我好生在家里供养着，还给拉出来和你们一起干农活，你们这忍得下这个心吗？
这命徐祥啊，是真心疼闺女了。早干嘛了？说闺女的时候不说，现在说这个。我告诉你，大眼泡子，嘛呀？说不对吗？你这会儿千金大小姐了呀。她出事那会儿，你这个当爹干嘛去了？俺儿8抬大轿啊，这了完了，那是明媒正娶啊！你不说彩礼还好，你一说彩礼，我还真得给你急。你给我们家什么彩礼了？你给了吗？人家是铁公鸡，1毛不拔。到了你这儿，你是糖稀公鸡呀，不但1毛不拔，你还沾。俺给了，俺给裴家了陆路井旁最好的15亩地。你别提这15亩地，你别提，你提我更急。你拿那15亩地就把你们家闺女给打发了呀？你这是嫁闺女啊，还是扔破烂啊？俺们家秀秀说了，他不稀罕那15亩地，俺也不稀罕那15亩地。爹，哎，是俺儿媳妇叫俺这个爹。我跟那不相干的人打我功夫，爹，来帮俺装粪。爹来了。哎，装满点。你歇着。不用，大脚。俺就是绝地汉子家的媳妇儿，往后过的就是捅地刨食的日子，俺就得下地干活，啥时候说啥话。俺再也不是什么千金大小姐了。自打俺被扔在马族没人管的时候，俺就再也不是了。你还知不知道好歹？啊，俺是心疼你，为你说话呢。你要是这样下去，在婆家一辈子认人家使唤的命。长官，我来。俺谢谢你，这就是俺的命，这命是你给俺的。老虎号的假刺猬，真是个白眼狼！白眼狼，吃俺的喝俺的，把你们养大了，现在回来挖俺的心来了。哎，别摔坏了，别摔个半身不遂啊！挖俺的心来了。白眼狼，真白眼狼！今天你媳妇儿真给爹长脸呐！爹，你也是，前面一句能得到啥呀？对呀，嘴上过瘾了，那15亩地没了呀，没了呀！不让你挑，你非挑。俺把这膏药烤烤，你赶紧贴上。给，你能贴上吗？要俺帮你不？俺试试。你看看，中了。拿着鸡蛋，这样画画鱼啊，小种。哎呦，心里没数啊！媳妇没挑过担子都知不道。大娇，你来，俺灶上烧着水呢，你来。嗯，你来。俺去帮你看看水。哎呀，你帮你媳妇儿转，就这么转，拿着转，小种。谢谢你啊。哎。大脚，你滚吧。啊？哦。俺的意思是你，这鸡蛋滚吧。俺不疼。那是因为肿得太厉害了。俺想请你帮俺一个忙。你说。俺想让你帮俺找个盆，烧点热水，俺想洗个澡。
来这么些天了，每天就是擦擦，这全身不自在。多大的盆啊？你装得下俺就成。行，那俺去找啊。哎，你把那膏药贴上。好了，来吧。嗯。俺出去。哎，这里。香姨子。嗯。这好好的水缸，洗什么澡啊？你过来闻闻，你来，你闻闻，全是香姨的味儿啊！怎么吃饭喝水呀？这财主家的闺女，真能耍妖巧。小点声，洗洗涮涮不还能用吗？你赶紧挑水去，俺要拌饭。什么叫洗洗涮涮还能用啊？你闻闻，这香姨的味儿，你闻着恶心不恶心啊？你还能吃下去吗？完了，这缸废了。废了，缸废了，再用水烧，照样拌饭填饱肚子。你造孽！爹，俺错了，俺不知道这家里就这一个水缸。你还知道什么呀？啊，你以为这是在你们家呀？大缸套中缸，中缸套小缸，各种缸，俺家就这一个缸啊！你闻闻，这还能吃饭吗？能喝水吗？好家伙，再传出去，儿媳妇在里边洗澡，你丢人不丢人呢你？你既然嫁给俺家了，对吧？就得过俺家过的日子，就得吃俺家习惯的饭菜，就得讲俺家听得懂的话。秀秀，别听你爹胡咧咧哈，俺都听惯了。他要一咧咧，俺就听那树上的鸟叫。走，回屋去。爹，是俺不对。以后家里有啥事儿，俺提前问您。走，干嘛去了？外头站着干啥呀？不冷啊？大脚，哎，咱家就这一个缸，你咋不跟俺说呢？哎呀，咋了？俺挑水不就为了洗这缸吗？等洗完了，比新的还干净呢。哼，要用你用啊，俺是不会用的。一闻这个香姨的味儿，俺就快背过气去了。不是咋了，爹？这也叫事儿啊？您放心吧啊！打明天起，俺起早把这一溜的水烧都给您调满水，您爱用哪烧用哪烧，都是清亮亮的水。秀秀，别理他。俺过屋那锅做饭，俺还熬过猪食呢，还染过那点布呢，你还嫌个人呢？俺看你才发要求发邪火呢，你还恶心。俺看秀秀那脚底板比你那老脸都干净。今天这事听俺的，大脚，把那水烧都加满了啊！一会儿俺做饭。哎，没事儿，哎，快进屋去吧，挑水去。俺跟你一起。哎呀，肩膀。行，听你的啊，走。大脚，俺现在刚到你家，好多事儿俺都不懂，你不能由着俺，你得教俺啊。爹娘还在呢，咱还得跟以前一样那样过日子。俺会有样学样的。俺是怕你。俺不怕委屈，俺也不委屈。今儿这水俺来挑吧。你肩膀还没好呢。不是说长了茧子就不疼了吗？俺可以，俺准备好了。慢点儿。哎，对，靠中间点儿。财主的女儿。对了吗？哎，秀真不错，是个过日子的人。这真舍得让他媳妇挑水。是啊，行吗？可以。凤儿这个穷鬼，现在越来越不靠谱了，根本就没拿你妹子当人呢。挑粪、挑水、砍柴，这么粗重的活都让你妹子干。俺宁学祥的闺女
啥时候吃过这个苦啊？这些你都听谁说的？全村人都这么说。俺今天出门的时候还看见秀秀跟着大觉去砍柴。啥？今儿是小寒，小寒胜大寒，大脚拉着俺妹去砍柴。你不是跟俺说，大觉对你妹很好，现在看来，都是骗人的鬼话啊！俺想了想，就是你娘去世吊唁的时候吧，大觉来了，俺没拿他当女婿看，这老冯家就让你妹在他家做牛做马。爹，那您说咋办呢？要不，咱把这个裴家那15亩地给他老冯家得了，这样我觉得至少能对俺妹妹秀秀好点，您说是不？哎呀，俺跟你拉了这么长时间的呱哈，你就是这个想法？动动脑子行吗？富二那个穷鬼，那是个人吗？今天他要15亩，明天他就要50亩，后天他就敢要500亩。咱家有多少地呀，能填满他的胃口啊？俺就是给他1次2次，不给了，你妹岂不是比现在更遭罪啊？哎呀，你咋是这个想法呢？哎呦！俺去看看。你咋来了？今天是小寒，咋还砍柴呢？哥，进去坐吧。哎呦，慢点，慢点，来，别掉了，没事。掉了。放这儿吧，洒了。慢点，进俺屋坐坐吧。不用了，看来俺妹在这没少受苦。耶，宁家少爷来了，坐，坐去。不是有那么句老话吗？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，嫁着狗熊跟着走。既然你妹妹嫁给俺们庄户人家了，那就是俺们庄户人家的人了，是吧？再说了，她也不认你那个爹，也不想回你们那个家，那在俺这儿吃点苦，怎么了？宁家少爷，嘿嘿，俺们也知道，小寒时处239，天寒地冻冷到抖，俺们才去砍柴的。秀秀可是个好媳妇儿，她硬要去，也想帮着她男人分担分担。哥，俺爹俺娘说的对，俺们现在是一家人了，为这个家里做点啥都是应该的。以前有你跟娘照看着，俺日子过得很好。现在俺家大脚家，俺也过得很知足。俺爹俺娘把俺照顾得好着呢，俺饿不着也冻不着，你放心吧。秀儿，哥心疼。我来的路上就在想，小的时候你经常跟哥说，人活着要有个奔头，要有个心气儿。可你现在奔的是个啥？哥，这个冬天要是没有爹娘收留俺，俺是活不下去的。俺也想了，把日子活好，是俺最大的奔头。
但要是活都活不下去，谈什么心气儿？俺一定会把日子过好的，会一天比一天更好的。妹夫，你娶了个好媳妇儿，对俺妹好点儿。哥，你放心，俺以后绝不会让秀秀累着，也绝不会让她受委屈。走啊！叔婶子，俺这就叫人再送点柴火来。哎，谢谢哥。俺说点事儿啊。那个秀秀啊，今天你跟你哥哥讲话啊，有句话说的可不对呀。哪句？你说，要不是俺家收留你，这个大冬天你就过不下去了。什么叫收留啊？啊？你是俺们家大脚，8抬大轿，明媒正娶到的俺家呀，你是俺家的人呐。再有啊，从明儿开始，什么重活啊、累活啊、脏活啊，你就别干了，俺和大脚干。俺不累，俺能干。你就听俺的吧，你和你娘啊，就干点轻省的活吧。咱老爷们儿干重活。哎呀呀，你能不能像以前那么个喝法？你现在这么个喝法，谁受得了？俺是怕呛着你，万一再有个3长2短的，你再过去了，俺可没钱给你治病啊！要了命的，这不浪费粮食吗？这不是。没睡呢，娘。白皮了，不干点正事儿。啥是正事啊？你媳妇早来月事了，俺差点忘了告诉你了呀。赶紧的啊！说这干啥呀？咦，俺和你爹想抱孙子了。又跑你！你又跑，你就知道跑你！你把俺们娘儿仨放在家里，我们吃啥喝啥，你让俺们喝西北风去呀？让啥让？俺就出去躲一躲，你不是让你回娘家吗？过年嘞，家里啥都没有，你让俺空着俩爪子回娘家，还要脸不？你也没吃没喝的，要还要啥脸？哎，你赶紧，挨千刀的，你跑吧，我带孩子去跳河去。哎！福子咋了？福子儿，福子儿，想跑啊？不跑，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。是，
俺俩你也没那能耐。筐子、酸盆。4年11个月，连本带利加在一起，一共是15个大洋。啊！你老爷，俺就借了你9个银元，你咋这就15个大洋？这利涨得太快了。冯四儿，知道俺为啥现在才来要账吗？啊？你还不明白？俺可是真心仁厚啊！你要是赖账，俺就像瞎装盘老鬼那样收拾你。你媳妇儿、儿子、裤子就穿不上了。不是，娘老爷，娘老爷，你再容我几天，俺抓了猪崽儿，养了3月了，卖了钱，马上就给你，啊，马上就给你。光子，看看。哎，干啥吧？看啥吧？是要抢钱吧？走，回家。走。哎，回家。哎，你赶紧还俺东家钱！什么人啊？咋的？筐子还不能去看？你养了多少头猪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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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俺还以为你养个30、50头呢，1头猪，你真是1头猪！俺看你就是没安好心，惦记人家坡上那4亩好地。哦呦，哦呦！别动！你儿子都比你聪明啊！娘老爷，你放心，俺就剩下那一点好地了，俺不能再卖给你了。俺跟你说好，冯四儿，赶紧准备银钱啊！准备好了，8月29送到俺家。这回俺真的不能再放过你了。娘老爷，娘老爷。宁老爷，宁老爷，看着啊，吃人不吐骨头的狼，就这样。看啥看？没见过你的眼往要站。走。二哥，二嫂，这来客了也不出来迎迎。二哥，二嫂，这大脚媳妇儿，你四婶子过来瞧你们来了啊！他四婶子，你咋来了？呀，这咋说话呢？这大脚媳妇儿过门了，俺都没来瞧瞧她，这是俺当亲婶子的不是，俺瞧瞧大脚媳妇儿跟她拉了管。这2天冷，这病着了，等好了有么事再说。更得瞧瞧她了。别！俺先把丑话说透了，俺家呢多人了，不像以前那样有闲钱儿给你们家了。说啥呢，二哥？俺说啥了？说啥了？俺啥都没说嘞，你咋就知道俺是来讨借的？你那也叫讨借呀？俺到你家来，就没点别的事儿？是，俺到你家来，俺今天是啥事儿嘞？二哥，俺不是借了那个宁老财家点钱吗？哎呀，这他就过不去了，涨了一大堆利息不说，还非要让俺年前就清账。俺呐，
哪有钱嘛？二哥，俺家就那几亩地了，家里还有2个娃，扎着嘴等着喂呢。看着娃吃不饱饭，俺这当娘的心里真是疼，俺实在是没办法了。那您老再说，俺要是还不上钱，就拿那地抵债。冯四儿那个挨钱刀的，他又不争气呀，你就让你家儿媳妇回家去求求他爹。还有那些3岁的债务，你都给俺免了吧？啊，二哥，四婶子，大脚媳妇儿，四婶子过来瞧瞧你啊，你帮帮四叔四婶子啊。四婶子，您是知道的，俺离开宁家的时候发了毒誓，您这个事儿，俺帮不了。帮不了，来呀。听见了啊！你咋这说话呢？你长得怪好看的，心咋这么狠呢？啊，二嫂你不管是吧？二哥不管是吧？老封家、老祖宗都在咱天上看着嘞，这是亲兄弟家的啊，这是杀人诛心呐，让俺们赶尽杀绝呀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俺的那个老天呐，这不能活人！咱公爹在的时候，你们把老人那提起的钱都拿去盖了新房子，房子一盖你就闹分家，是不是？你那会儿认俺们都是亲兄弟了吗？啊，你说这干啥嘞？俺今天来是干啥的？是求那大脚媳妇儿的，俺不是求二嫂和二哥的。管你求谁？你忘了你们穷吃胀喝的，把老人家那些钱全花干净了，人不养了，送回来了，你记得吧？送到俺屋里了，俺和大脚他爹给他养的老，送的终。就这还不说，老人走了以后，你没事就来借吃的，借喝的，你这有一会儿还了吧，有一会儿吧。你现在自己闹到这个份上了，你怪谁呀你？俺不管。你们今天要是不让你们家儿媳妇儿帮俺们这个忙，不让俺好好的过这个年，那你们也别想好好过这个年。反正俺也是过不下去了。俺把话撂这儿。哎呀呀呀，疼！呀，来，血拿走，拿走。联手编排俺们，呸！哎呦，是啊，你吓坏了吧，汉子？你吓坏了吧？四婶子没说啥不好听的吧？没有，俺看得出来，他也是被逼到绝路上。你在想啥呢？俺就想。四叔家有4亩地，都养活不了一家人，还欠了那么多债。那这除了卖柴、卖鸡蛋、卖粮以外，就没有其他来钱的道吗？俺们锄地汉就是靠地活着，除了农忙的时候去扎密汗，其他也没啥来钱的道道。大脚，卖蓑衣是不是能卖钱呀？你咋知道啊？俺以前帮着宁学祥收租的时候，见过有人拿着蓑衣给郭龟腰，但俺不知道这蓑衣什么行情啊。打蓑衣倒是能来点钱，俺们家打蓑衣，郭龟腰收了之后呢，去卖给那些海边出海的渔民，这一件能赚个1角半，好的能赚个2角。那啥样的蓑衣能卖2角啊？那得是打得特别结实又轻巧的。你会不？能不能教教俺？俺倒是会，但俺的
俺打的没有俺娘打的好，俺娘打的那是郭龟要最喜欢的。行，那回头让娘去教俺。现在没有蓑衣草，得等了上秋才有。说实话，俺也不想让你学，那蓑衣草的边角跟刀似的，那一割，你这好看的小手就废了。这手好看也没啥用啊。有用。啥用啊？俺喜欢。那这冬天就打不了蓑衣了。咱家上秋晒干的蓑衣还剩些，但是得用这个盐水泡了之后才能用。你要真想学，可以。那明天，俺就让娘来教俺。你这娘叫的真好听，娘听了心里肯定特别快活。娘对俺是真心好，俺叫娘也是真的。咱歇下吧。哎，俺去倒水。哎。这就是蓑衣草啊。现在太干了，俺用盐碱水沤它个2天就能用了。到时候学的时候啊，让娘用布条子把手缠上，别伤着了。知道了，啰嗦。等一会儿吃完饭，俺去地里看看冬小麦。今天这天冷得邪乎。夜里去看小麦啊？今天又冷又潮，估计晚上要变天。你赶紧进去吧，俺一会儿把火拢上。哎，姐。苏苏。姐，有件事俺一直没跟你说，可是俺闷在心里堵得慌。啥事儿啊？文典哥走的前一晚，俺们好像做了那事儿。做了啥事儿？就是俺俩都喝多了，然后就。这是他昨天晚上给俺送过来的，已经在祖宗面前过墓的，你要看看吗？姐，俺也是想了好久才告诉你，你别怪俺好不好？苏苏，姐怎么会怪你呢？姐跟他已经不可能了，姐也不再去想了。姐就问你一句话：你喜不喜欢飞文典？俺知不道，可是他心里一直有你，还帮俺想主意，让俺回去。俺顶多拿他当个亲人，啥喜欢不喜欢的，俺从来没想过。姐，俺现在该咋办呢？姐也没啥其他的办法，你现在只能待在费家。姐就希望你像以前一样，开开心心的。希望以后你能慢慢接受他，也希望他对你好。姐，可是俺一个人在费家，俺害怕。不怕，虽然娘不在了，但咱俩还像小时候一样，有啥事儿你就来找姐。哟，开始挂灯笼了。大奶奶。哎呀，文典这2天也该回来了，你们打听着点儿，别错过了接他的日子。放心吧，大奶奶。啊，忙去吧。哎。胡子叔，挂哪呀？再来一个。
没意思。俺最爱过年了，今年咋觉得他们往后跟俺一点关系都没有啊？每年的过年在家多好，娘在，姐姐在。俺姐年年进春花。冻坏了吧？够不够？够，快坐下烤烤火。哎，俺一天都没见着爹了。又上地里去了。爹自打从爷爷手里分了18亩地，天天琢磨着怎么能凑成20亩。小心烫啊！这年都没过呢，又开始琢磨春耕的事儿了。爹为了这个家，真是不容易。俺也想了，既然俺拿不回那15亩地，也不能让爹天天惦记着。俺就想着过完年，俺跟苏苏说说，去跟费家嫂子再租几亩，你看行吗？咋不行啊？俺和爹都觉得俺俩白闲了力气。月儿轻轻吹帘过山谷，带我看那风尘的乡土。岁月一朝一夕的沉浮，使我心安处。万物有时生长于荣枯，不落幕生命的起舞，那样的明媚，我和万物。汗水奔赴这苍茫，浸润时光的行囊。人生几多漫长，我用岁芒丈量。点一盏灯火回望，土地的年轮延续山川的脊梁，托起部落的太阳，馈赠春光和麦浪。汗水奔赴这苍茫，浸润时光的行囊。人生几多漫长，